姐姐们有什么祝福也要送给我们的中餐厅的小伙伴们。好，我们有话想要跟小明哥说。来，我们乘风的姐姐们都非常想念小明哥，也非常谢谢小明哥这段日子的陪伴。然后今天也特别谢谢中餐厅所有的伙伴们。我还要回去的。好，我们知道。谢谢中餐厅所有的伙伴们，也给我们那么多的祝福。然后我们这个乘风2023的 slogan 是“大美中国乘风而上”，而中餐厅的 slogan 是“东方味道，丝路情长”。所以非常期待你们把中国味道沿着一带一路传递到更多地方。所以所有的姐姐们，我们一起来祝福中餐厅开业大吉！